子看到了。我们的屋子都给安了，围墙快也要安的，那个家的鸡窝也要给安的，啷个办呢？看我们这个磁力瓶阴铲这一坨全部都阴了，水全部都阴了。这是阴铲磁力瓶阴铲这儿。这个屋里都进去水的。常年农地这个水哪不得了啊？雨还在黑才下，水还在往上涨。今天里面噻，来不及里面噻，下好的那个干下好的那个干你看他们这个二改安定的步道呀，边洗边卖呀。你长你好报嘛，也好报些嘛，我们讲话听不懂。完蛋！小河边已经收了水灾都安完了，已经到1楼都安完了。小河边安完了，小河边安完了。这个是狗日的自然花园门口的翻水哦，这个弄成水呀，狗日的了哦！哦，那屋今年好生的水了哦。我们那儿的水已经满堤了，好得人哦。今日都拿那个淹完了，都没那个路全没淹到。那个二中就个成个样子的，那个篮球架子都给人安到一半的，好吓人啊！那个水。这总是什么红股河夸大，这哪没得了啊？这雨啊，这雨下得那不得了的。这拐大这些河啊。我那个大的
4个仓库啊。这里后面还有。损失是多少啊？这里2个店面，别说了，这里店面全部是清零了，还有那边一个大店，那边大店的是。